最近2个孩子都不爱喝水，而且喝水啊感觉也不解渴。其实呀是缺少经验。来给他们煮一个苹果水。加6颗红枣，半片陈皮，1块冰糖，再来1片姜。来拿一根这个冰淇淋山药打成豆浆。来1块冰糖。做个土豆丝，给孩子做手抓饼。小黄象他们家手抓饼虽然价格贵一点啊，但是配料表看得见，里面没有起酥油，小朋友吃着更放心一些。锅里不用放油，直接下锅煎。想和你只是做普通朋友，可是好像你懂我的心，一些满你的加点牛奶味道更好。山药牛奶豆浆，你看你一点渣都没有。给我们家姐姐买了一个面霜，这个面霜是可以用到15岁小朋友的。里面的成分比较安全。给，先穿袜子再穿裤子来。对，给我来。啊！哎呦哎呦，奥利奥！对，猕猴桃。吃饭了。早上空腹来一杯玉米糕。泡水喝。这个是中文。之前一直睡不好，每天1、2点钟才睡觉，早上5点多真的是起不来呀。然后最近的话，基本上12点钟就睡觉了。昨天11点多睡的，就12点钟对于我来说睡觉都已经算很早的了。我那天喝奶茶嘛，喝完了睡不着，一直搞到凌晨3点多。然后我第2天晕一天，特别不舒服。6个钟。妈妈，你不吃吗？我等一会儿再吃，我现在有点吃不下。我有的时候都佩服他们俩的好胃口。吃完饭啦，2个人1人1条钙铁心，刚好1人1杯。我觉得你这手抓饼加那鸡排，那个味道更好一些。好，下次给你加鸡排啊。你又干了什么坏事儿啊？已关注。这谁干的？这是谁干的？这是不是你干的啊？这是不是你干的？你看我一说他就躲到沙发底下去了。哎，你又出来啦？是不是你干的？是不是你干的？是不是你干的？亲爱的，这世界在不停地开花，幸福会在你的生活里发芽。这一棵百合快要开了，还有这个兰花也长得特别好。生理期结束了，刚好我这个头发也要洗了，所以今天去约了一节普拉提，上完课了再洗头发，刚刚好。或许是遇到爱情太烂，所以才选择孤单。或许是受了太多的伤，才习惯故作坚强。
或许是信了太多的谎，所以你对自己失望。亲爱的，这世界在不停的开花，幸福会在泥泞的生活里发芽。渺小的浮下课了，好饿好饿，我要去吃饭。没有日出，还有晚霞。亲爱的，这太阳在升起又落下，月光会带着晚风抚慰你伤疤，微亮的萤火虫也能为你护驾。想去的地方都可以。一定会抵达。正宗吗？不要这个，回去再吃。没味道。吃饱了。或许是遇到爱情太烂，所以才选择孤单。或许是受了太